出光線，精緻而講究，要做誰人的焦點，被小心輕放過，被挑剔討厭過，原來無從避免轉身信過，歷遍年月的我會失措，又碰出新裂縫，方知人世間暗湧，竟可這麼痛。讓我仍露笑容，但缺口怎樣敢去碰？真心會否有日逃亡？曾被珍惜那段美夢，仍然未想要目送。棘手的切邊，我畫成大戲，用心輕擦掃着，留白亦是美。再多痛，活成感色做標記，被小心修理過，內心的滋潤過，從來遺憾亦細微不過。歷遍年月的我再失聰，踏着漆黑的夢，可出真和碎片套用，少不免些痛。任過程淚眼紅，讓缺口溫柔觸碰，關於兩手我才漸懂，流麗的暗線在缺過，唱戲太多變過，盡略這一剎，解開心掛，盡數塵愛着戀呀，每個未來都開滿花。月的我再失聰，面對漆黑裂縫，可出真和碎片套用，都參透負重，就去懷着笑容，讓碰到風浪也英勇，這刻在身我才漸懂，流麗金色繼續擴充。而遺憾於今時曾告訴，明白幸福已在送。多謝你哋。